男宾3位。自从我收养了这50多只猫猫，几乎没给它们洗过澡。大家都知道咱小院不是封闭的，它们经常会跑到野地里玩，难免会沾染跳蚤。今天天气好，准备给它们集体来一次沐浴驱虫。做好了一个大浴缸，正好碰上下雨，这样还可以节约点水。洗这么多猫，这工程量着实不小。前几天发了一个我和院里猫咪的故事，有9000多万人看到了，然后很多朋友在帮院里的猫猫呼叫品牌方。第二天一早，你们的呼声竟然把 UMT 品牌方直接喊院里来了，你们真的太牛了。刚才那个车死活不上来，出租车不敢上山，把他俩扔在了山脚下，爬了好几公里的山路来当免费的搓澡工。2个小伙子真的挺敬业，刚来就跟我要活干，给他俩领到仓库挑选工具。小虎说：“姐，哪个都行，反正我都不会用，还是先给他们选个安全的试试水。”这切割锯有点危险，不敢让他俩碰，他俩就蹲在我旁边学习，画好图纸，拼木头的活就交给他俩了。2个小伙子第一次干木工活，还干得有模有样的，但是工具确实用的不咋地，看把孩子急得满头大汗。框架搭好了，小虎问我为啥看起来不结实，其实还差最后一步，给4个面打上斜秤就会非常牢固了。装上蓄水布，用扎带固定在木方上。2个孩子第一次干这个活，也是手忙脚乱的，不过这免费劳力用起来还真不错。给咪咪们准备了2个大水池子，一个洗，一个涮，水温差不多了，开始洗了。毛孩子们一下水，没想到墩墩还挺有游泳天赋的，特别惬意的在水里游来游去。锤子胆儿比较小，小虎特别有爱心，把它抱在怀里，一点一点的让它适应。没想到第一次给小家伙们洗澡，院里的猫猫还都挺配合的。给毛孩子们用的是驱虫沐浴露，让他们远离跳蚤的烦恼。果然3个人干活比1个人快。洗干净的毛孩子先晾起来控水，赶紧把小家伙们擦干净，别感冒了。我们仨洗剪吹流水线式作业，由于小崔梳毛的手法过于专业，受到了猫猫们的一致好评。男宾1位，可以走了。你好，你好，不加钟的话，我们换下一个了。小崔说从来没有梳过这么多毛，人都麻了。一上午时间，确实给俩孩子造的不轻。怎么样，累不累？不累，不累姐。我今天也是带着任务来的。小虎累成这样，还不忘卖力的介绍他们家的散粉。UMT 这个牌子可能你们没咋听说过，但也不是小牌子，和怡莲、爱尔博士一样，隶属于大厂福瑞达。小虎说他们家散粉不一样，是用玻尿酸锌混进面霜里面，再用冻干工艺制成的，能让皮肤少出油，长时间的控油不紧绷。我用完的感受就是不会卡粉，也不会拔干，上脸感觉还挺细腻的。作为山东人，也不能忘了山东的礼仪，带他们去吃了点海鲜，补偿一下这俩孩子一上午遭受的摧残。吃着吃着，运营小虎兴起了，说国货太难了，他们直播间的人数还没有我院里的猫多。下午送他们走时跟我说还要回直播间继续工作。我也特好奇直播间到底有多少人，晚上去看了一眼，国货确实挺难的，应了小虎那句话，希望我们的国货好品牌能够活下去。